莱恩上线已经有段时间了，想必各位打排位的时候也发现了，这玩意儿在排位上根本下不来。那它为什么强？强在哪儿？今天大宝就来和你们讲解一下。对面法师一个人偷猪，啥也不说了，直接干，红 buff 粘住，他只能交闪。这里我很难受，但凡小乔看一眼地图，一血就是我的了。现在对面不知道有多少个人在上路抱团，我们在河道草里蹲一下，主下路都在线上录了视野，所以对面肯定会放心走河道的。玩儿刚支援完，他肯定没有大的，连招潜泳二沉 A32。莱恩打团尽量选在河道，这样你可以获得加速，还能无限潜水。只要对面没有爆发伤害，莱恩就跟永动机一样，可以无限刷新二技能。对面拿他根本没办法。莱恩又恰恰是个很好滚经济的英雄，通过刚才建立的优势，并且上路还在抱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把他拦反了。再和你们说一个细节，二技能的强化平 A 对塔也能造成伤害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挂小兵，再用被动点塔，效率特别高。蓝的大招是一段强制位移，潜水状态可以无前摇直接触发，尤其是对面有站桩失守的情况，一定要多来抓，区区小点尾，遇见我已经是废废的。我操！别急，绕一下，假装打不过，给他们一个假视野。我又来了，宝贝。前期站桩射手拿蓝是没有一点办法的，黄忠后羿伽罗这种不带位移的，碰到蓝根本起不来。现在穿的还没靴，赶紧拿来上分。蓝的操作机制很好上手，看到敌人就直接大招拉走，根本不讲道理。他的二技能拥有超短冷却和无限回血，和坦克硬刚根本不虚。新版本最重要的就是远古生物的争夺，所以十分钟的节点最重要的是就是拿龙。哼，小点位，随便出去握握，我抢龙哪次是？我干，丫的你别想走了，这次能让你跑掉我就不信急。气死我了，这不也恰恰证明了他的强度，别塔干点尾还能毫发无损的出来。除了蓝，你们再举一个出来看看。操里这么多人啊，别骂我啊哥哥姐姐。算了，不就才五个吗，我自己对付。接草隐藏一下视野，位移过墙，大招拉身位，兵分两路可以分散对面的火力。现在追我都是点尾庄周这种没位移的，那就不好意思了，留在坑里别出去了，拜拜。溜了溜了溜了。要给他气的。然后又到了大宝的传统节目队友白给环节，那为了避免我们自家小人被推线，我们又得剑走偏锋，再冲到 SUR 了，继续摸塔深度洗仇恨。五个人到齐了，现在给你们看一下蓝的二技能回血多离谱，先带走一个，大招拉开，潜水走人，这时候对面肯定是不会放过我的，所以我往哪走他们就往哪走。可是对不起，你们又被我带到沟里了。气不气？气也没用， T0 打 T3 就是哥哥打弟弟。